咳嗽的医案分析。在《黄帝内经》中有这样一段话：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那么就是说咳嗽这个症状虽然并未在肺，它的病机涉及到五脏六腑。那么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个病例这个患者呢就是女性33岁。那么她呢是19年开始就出现了这种咳嗽她是在一次感冒之后出现咳嗽，这个咳嗽呢是非常频繁，阵阵的咳嗽咳嗽的很厉害，吃了很多的这个止咳药但是都没有太见好。他之后每年都是一感冒就咳嗽很长时间，有的时候咳嗽个2-3个月都不见好。在去年的时候他到我这来就诊，当时就诊的主症就是咳嗽、咳痰，痰呢是白色有的时候是清晰的。另外还有什么的症状呢？就是大便不成形，查他的舌脉呢，舌淡胖有齿痕脉呢是沉弱。那么咳嗽咳痰这肯定是肺部的疾病。那么大便不成形呢是脾虚的原因，查他舌淡便有齿痕呢也是脾虚湿盛，脉沉弱气虚这个弱脉都表示一个虚症。这个患者呢他有点这个稍微有点胖然后呢是基本上属于那种痰湿体质所以这个大便也不成形。那么从他这个整个症象来看呢，中医辨证呢主要就是肺脾气虚痰湿壅滞所导致的。所以我们说咳病位虽然在肺我们呢实际上治疗的时候要肺脾同治肺脾气虚，要重视健脾气。所以治疗的时候我们呢就采取补中益气，然后呢祛湿化痰。我们在具体用药的时候用的是补中益气汤的方子下剂。那么补中益气汤呢不是止咳方，而是健脾补中益气的方子。用这个方子把咳嗽止住了就印证了我们说的这个《黄帝内经》里面说的五脏六腑皆令人咳。所以我们在健脾把这个痰湿去了那么咳嗽呢它也止了。另外呢肺和脾的关系是很密切的。肺呢在五行当中属金，脾呢在五行当中呢属土。那么土能够生金，所以呢中医有一个治疗的方法，就是培土生金，就是用补脾土来这个生肺金，所以治疗得当效果很好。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如果你也有类似问题